台风来袭，山区暂时不要去海边，风浪大，也千万不能去。受到外围环流影响，目前基隆最大阵风达到9级，而在潮境的海域掀起了4米的浪高。像状况，赶快请佩宇告诉大家，佩宇。 好，主播各位观众，持续带您来关心凯米台风的最新状况。现在呢，凯米已经转成强烈台风，它的威力有多强？看到我们现在这里基隆的潮境公园，不管是风势还是雨势都非常的强烈，而且海面上的浪呢是不断一波又一波的掀起来，最高的浪呢达到了4米的高度。而在基隆潮境公园这边呢，最大阵风也测到了9级阵风。这阵风有多强呢？是连记者要站几乎都已经站不稳的状况，而且风势加上雨势呢，整个感受上都非常的明显，因为呢，凯米台风现在暴风圈已经整个笼罩台湾，不管呢在全台各地的哪里呢，感受上一定都是越晚越强烈的。而在基隆潮境公园这边呢，海巡人员呢也守在这个潮境公园的入口，只要有车辆经过呢，都会进行身份呢跟目的地的确认，就是要以最高规格的安全来对待。 避免呢，有任何的意外发生。以上呢是现场的最新消息，我们先把时间交还台北棚内。